封神榜有多恐怖？为何很多人宁死也不愿意被封神呢？看完原著直冒冷汗。封神演义是明代许仲林创作的神妖小说，也可以说是80、90这两代比较难忘的回忆。因为封神榜多次被拍成影视剧，剧中封神演义的故事洪荒体系下发生，昊天上帝成了天庭之主。由于手下人才稀缺，而天庭的各个神仙职位都需要有人来担任，所以才会让阐、桀、人三教共建封神榜，来挑选人员去填充天庭的职位。故不少人都为了这个名额打来打去，而选拔人员的整个考核过程都充满着暴力和血腥的。好比最接近原著的1989年的一版《封神榜》，此剧从开头开始就带着恐怖气氛，只播了5集就被紧急叫停，几乎所有的画面都透着一股冷冷的寒气。姜皇后挖眼、逃落之刑、狐妖变身、妲己看胎位等，都是80后的童年阴影。且当时天下大乱，西岐与商纣之间的政权正在争霸更迭。在周兴商灭的改朝换代中，作为三清之一的通天教主，却对他所掌管的截教人下达了禁足令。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其实这也是因为阐教也好，截教也好，一旦被卷入了这场权力的争斗，就有可能成为封神榜上有名指，那就意味着教内人员的减少，势力的衰落。因此通天教主便写了一副对联：金碧洞府，莫送皇庭三两卷，神头稀土，封神榜上有名人。正所谓不参与是保存实力最高的方式，天下纷争本就是再正常不过的事。至于谁做皇帝，对于修行之人来说呢，没有什么不懂。但是通天教主还是对于截教门人下达了禁令，是因为他知道封神榜上的弊端。首先，昊天大帝虽然是三界之主，但是大权还是掌握在通天教主、太上老君、元始天尊等圣人圣尊手里，分封365路正神的任务则在姜子牙手中，其中的利益关系并没有那么简单。而且只要是有争斗，就会存在死伤，无论是凡人、神仙，还是修炼几百上千年的动植物，一个不留神都有可能沦为案板上的鱼肉。既然如此，截教人又何必去趟这趟浑水呢？封神榜到底有多恐怖？难怪三界众仙都不愿上封神榜，看完让人直冒冷汗。一，上榜意味着死亡，封神有限制，已死的生灵才可以封神，所以姜子牙才会设立封神台，指引魂魄归属。但是对于修仙者来说呢，他们日复一日的跟着师父练习，就是想以此修成不死不灭之体，而没有肉体就意味着不能享受人间的一切。道教曾说过，未学长生先学死，身为凡人的他们尚可以有七情六欲，但是死了之后只能待在虚空缥缈之境。此外，红军老祖说，根行深者则为仙，根行浅者则为神，可见神仙也有369等的尊卑之分，而且灵魂一旦被禁锢，只能沦为傀儡。二，千年修为付之一炬，自此跌落神坛，修为作废。很多截教门人的修为都已达到了金仙或准生的水平，但封神后的修为几乎就被限定了。像历经万千之劫的金灵圣母，她乃是截教通天教主四大亲传之一，修为也属于是高级别的准生水平。元始天尊说她道德已全，曾历千百之劫，对于她来说呢，修炼到如此境界已经是翘楚了。可封神大战中，她还是没有逃过一劫，最终被封了砍弓斗母之神。但如果有的选的话，他必然不会甘心放弃千年或更高的修为去上封神，从此与大道无缘，只能靠香火存续魂体。还有赵公明，他也属于是大罗金仙水平，自出道以来打遍天下无敌手。书中记载道，他是辟地开天就已成就了道果，而天皇时已修成玉极仙，所以也不把一般人放在眼里。而且他还有着缚龙锁和定海珠两样奇宝，要不是上面把陆压派来专门对付他，赵公明也不会二目血水流金，心窝里流血而死。陆压对所谓封神根本就没有任何兴趣，但他偏偏知道赵公明的八字，虽两教都不明他的底细，但很明显人家就是奔着杀赵公明去的。有道是先有红军后有天，陆压道人还在前，今年才活18岁，一个混沌为一年，被这种角色盯上，也难怪赵公明必死无疑了。当然这也不禁让人想起黄石真人对赵公明说过的一句意味深长的话，你榜上有名，今天必定命绝于此。封神榜真相有多可怕呢？为何很多人宁死也不愿被封神？背后原因令人细思极恐。最后一点最重要的就是，被封神之后也就意味着要到天庭任职，这些死后成神的神仙便会受制于封神榜。昊天大帝让他们往左，他们就得往左，昊天大帝让他们往右，他们就得往右，彻底失去自由。所谓端人碗，受人管，吃人饭，看人脸，成了封神榜上的一员后，连灵魂都不由得自己掌控，
无论之前身份有多高，都要受昊天管束，随便下凡都是要受罚的。而且为了能让死后封神的人服从命令，还有一套专门针对这些神仙的刑罚，那就是打神鞭。此物长3尺5寸6分，有26节，每一节有4道符印，共84道符印。众所周知，封神演义中可以看出神和仙各有特点，如果大神们服从命令，那什么都好说，但是如果在别人手下做事，还像之前那样随心所欲，那免不了被这打神鞭教训一番。不管是多么厉害的人物，都抵挡不住其威力。在此之前，修仙者多居住于名山大川当中闭关修行，日常呢就是在世间到处游玩，不受他人的约束，日子是多么的快活，死了也能转世重修。对于这些人而言呢，他们何尝愿意毁灭躯体，沦为阶下之囚呢？而且封神榜上一共封了365位成神，其中还包括自作孽不可活的纣王，即封神演义中最大的反派人物。作为商代最后一位国君，他暴虐荒淫，滥杀无辜，但却凭与生俱来的先天福运，在死后被封为了天喜星。由此可见，所谓的封神其实也不见得多正规。还有一件令人细思极恐的事，昔日姜子牙封神的时候，东征西战的商朝文仲太师也被封为了九天应元佛、雷神普化天尊，但是文仲呢却不停摆剑引魂幡引领。作为托孤重臣，心高气傲的文仲还在操心纣王的江山，也不肯下跪听命于他人。他也是整个封神过程中的独一份，正所谓枪打出头鸟，被元始天尊赐给姜子牙的打神鞭一打，文太师也不得不老实率众神跪听敕封了。连这厮狂妄的人看到了打神鞭后都不得不下跪，以后的众神下场可想而知。